大家好，我的声音已经好了，趁着周末给大家说一下熊猫人的进度啊。喜欢玩的话可以看一下。首先，它的账号呢，账号直接压服就可以了。到时候有前夕这个版本，前夕的时候来就7月1号，然后它整个进度从6月2号开始呢，就第一个版本已经在测试中了。6月7号呢，它会测试，全坦克的专辑也会做出改动。熊猫人这个版本坦克是有点贵的啊，就是说你的仇恨啊，仇恨越高，你的伤害越高，一定要记住这点。它有一个反制的一个 buff，还有15号到2号到15号呢做出了一个职业调整。然后熊猫人经典的不再提供团队查找器，就是团本的那个查找器不会了。然后13号修复了职业宠物界面的一些问题。最重要的是13号呢，由天界地下城的副本开放测试了。天界副本它是有代币的，打完 BOSS 啊，有2个代币是不同的名字，记住一下。然后完成日常是有代币，这些代币呢是团本后2周可以换装备，以及然后日常的代币呢可以换坐骑啊，这是一个新的啊。它每天这个地下城的 BOSS 是不一样的，随机的，所以说天界地下城呢也是这一次全新的。6月14号呢，它测试，就是说现在吧，现在到月底在测试后面的一些团本。7月1号开前夕呢，1到22号7月份前夕的话，那应该有剧情活动剧情，然后我们可以通过活动剧情呢展开一个练级，这样的话就比较好。如果没时间的话，可以去支撑。7月22号正式进入熊猫人，第一个场景就是我们的翡翠林，然后就开始干声望，整个线路就是这样的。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玩一玩。虽然亚服人不多，但是毕竟又回到10年前，体验一下熊猫人的快乐，还是可以的。到时候我肯定会玩的。我这边你看账号已经准备好了。我觉得我是这样想的啊，我前期的时候1到22号，我准备至少练3到5个号，DK 猎人、骑士这3个号是会练的，另外2个小格的双闪，我估计会考虑一下。还有一个职业带 G 啊，这样的话在熊猫人呢可以找到快乐。很多人不看好熊猫人，越是不看好，我越想玩啊，我骨头比较反。最后谢谢大家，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在一个公会打团本交流交流，拜拜。